9折。王爷说了，再开个分店。王妃真是王爷的知己。酒楼只是开胃菜，我的大招是与靖王共进午餐竞拍会。各位夫人，起拍价100两。这位夫人出150，好眼光。沈月烟，你把本王当牲口卖！闺女，捡漏了！京城第一美男靖王打仗瘸了腿，成了哑巴，现在打蛇甩卖，全城招妻，爹当场就给你报上名了。这老头又发什么疯？合着您这是把我推出去给个残废王爷当接盘侠？什么接盘侠？傻丫头，嫁过去直接当王妃，那可是皇亲国戚呀！再说了，男人成婚之后本来就会自动装聋作哑，你这个连装都不用装。年享3万两，外加第一美男的脸，这是移动金库配限量手环啊！瘸腿省得跑了，哑巴不会惹气，完美。行，这活我接了。这哪里是嫁人，这分明是去应聘王府首席 CFO 啊！这波稳赚不赔。好看，真好看，值3万两。阿爸，姐妹们，王爷让你们都下去，早点歇着。知道了，王爷不好意思。没关系，我来主动。救命！这哪是洞房啊？这是饿虎扑食现场。这个表情演得不错，打8分。表面上看是个被恶倒王妃欺负的可怜残废，但第一，他的瘸腿被我膝盖碰到，肌肉是收缩的。沈鸳鸯，你跟军医混了10年，瘫痪的腿什么手感你还不清楚，不会有这种反应。第二，他说不出话，但呼吸稳得跟打坐似的。声带受损的人在情绪激动时呼吸会紊乱，他没有。第三，他在挣扎，但力道拿捏的精准，看起来很弱，但不至于完全不抵抗。这力道控制的水平，比我算账还精确。劫个男人，大概率在装。好家伙，两人这是在玩影帝大赏呢，一个扮女流氓，一个装残废哑巴。演得真好，给你打9分。扣的那1分是肌肉线条太明显了，瘸了大半年的人不该有这个体脂率。确认过了，脸是真的好看，这趟不亏，很快摸清了家底。移动金库配绝版美男，这买卖简直赚翻了。第3天，该查查这金库的底了。3万两流水，一炷香足矣。他怎么看这么快？穷，萧绝打仗把家底掏空了，账上的银子还不够发3个月月银。沈月烟，你以为捡了个金库，结果是个空壳公司。不行，坐以待毙不是我的风格，我得自己搞钱。前院临街，风水宝地，花园够大，塞20桌没问题。这么气派的大门，不挂个招牌收钱，简直是暴殄天物。给我把格局拉满！靖王府大酒楼今日盛大开业，全场消费王爷买单啊呸，全场9折。王爷说了，再开个分店。王妃真是王爷的知己。这个月第1个副手。酒楼只是开胃菜，我的大招是与靖王共进午餐竞拍会。各位夫人，起拍价100两。这位夫人出150，好眼光。沈月烟，你把本王当牲口卖！虽然不能说话，但身材好看啊，买回去摆在家里，光看脸就值回票价了。阿爸，王爷说他很荣幸，各位夫人不要客气。王爷下一个我就加到5000。沈月烟，你今天死定了！笑了，王爷笑了，5000两成交。王爷这手可真好看，1成2成，发财了！王妃，这夫君不考虑再拍一次？不拍了，但我们有月卡，每月可见1次面，可合影，不可触摸，包年更划算，送亲笔签名折扇。王爷说加赠一把。阿爸，不，牲口卖不到这个价。王爷是限量版，
笑死！把王府改成酒楼不说，还要挂牌拍卖王爷。沈渊渊，你这哪里是开店？你这是在开活体美男拍卖行啊！人被换成了萧绝的人，3息之内控场，他在偷偷护着我呢。这个男人演技不在我之下，那就看看谁先露馅。王爷，咱们去给母妃请安了。这女人推这么快，敢去投胎吗？王爷，您慢点儿，您的身子骨经不起这般颠簸啊！轮椅漂移好玩吗，夫君？阿爸，他说什么？王爷说不准赶娘子走。你听听，你翻译的这是人话吗？王爷说他特别喜欢我。儿啊，你这样在意他，为娘高兴。王爷说他不爱吃这个，王爷要吃烤腰子颈补。新婚是该补补，快让厨房多做些颈补的。这女人是想吃死我吗？阿爸！王爷说还不够，他要给母后添3个大孙子。当真？千真万确。我的乖儿媳，皇家有后了。母后，晋王府酒楼新开业，充1000两送200，今日充值还送王爷亲笔签名折扇。好，母后冲。沈渊渊，你疯了！这力道，瘸子！中秋家宴设在御花园，我推着萧绝进场，终于到了大场面了。那就是靖王妃，沈家那个野丫头。配瘸子正好。吵死了，哪来这么多大苍蝇？对面坐着宁王萧环和他的王妃江若棠，京城第一才女，原本该是靖王妃的女人。她低着头，一定是不敢看我，还在恨我。她看了萧绝一眼，而萧绝在看酒杯。三哥近来可好？哦，忘了三哥失了声，令弟弟心痛啊。听闻三嫂把靖王府改成了酒楼，这买卖做得好啊！有空给弟弟也盘一个。这傻居怕是不知道什么叫社会险恶。三嫂，三哥比划什么呢？王爷说你牙上有菜，还胖臭的。我牙上有菜，根本没菜，本王被耍了。唐儿，弹一曲助兴。这首曲子我才临时赶练的，指法生疏还有卡顿，京城第一才女的诚意也就那样吧。三嫂也展示一下。我擅长算账。陛下，臣妾前些日子帮王府对账，顺手翻了翻朝廷敌报上的国库收支，发现有3笔账对不上。第1笔河道修栈，第2笔边关军饷，第3笔……来人，把户部尚书叫来。完了，那几笔账全完了。上一秒还在为难人家，下一秒直接把反派的贪污账本抖个底朝天，这哪是才艺表演，这分明是送命环节。琴棋书画一窍不通，打架我可是专业的，自小在边关摸爬滚打，这可是真功夫。倒是挺有力气的，不过本宫实在没看出什么新奇。新奇？老娘这就给你整点刺激的活儿。你竟敢当众动手！给四弟割了个双眼皮，免费的。以后看人能大点儿。四弟别急，我看你眉毛也乱得像草，要不再给你修修？来，别动。这疯女人真敢厮手！你别过来！好，好，怪不得觉儿如此喜欢你。我这媳妇儿才是不同凡响。这粗鄙丫头竟敢让本宫母子受辱！散场。一般一般，天下第3。手心有点烫，
沈妍妍，你冷静，烫的是炉子，不是别的。宴会后是秋盛，皇子们带人进山狩猎，比试骑射。三哥以前是战神，如今只能坐着看，令人唏嘘。你双眼皮都是我割的，有什么资格唏嘘？闭嘴！缰绳上有被割过的痕迹，身后灌木丛里，一支箭正对着我闪开后的方向。这不是意外，是算好了我往哪躲的刺杀。我操！医学奇迹！敢动我老婆，找死！给我坐下！说好的残废王爷呢？这身手比我都猛啊！觉儿，你能站了？儿臣欺瞒父皇，请父皇降罪。儿臣其实早已恢复，只是想多清静几日。娘子入府后，待臣日夜操练，腿好了，嗓子也好了。日夜操练，行吧，也不算说谎。好！我操，王爷终于不装了，为了救爱妻，直接原地起飞，轮椅不要了，哑巴也不当了。为了沈渊渊王爷，把大半年的努力全搭进去了，这是什么神仙爱情啊？为了救我，把装了大半年的残废人设全炸了。韬光养晦的布局一朝暴露，他图什么？为什么？身体比脑子快。沈渊渊，你冷静点，这是生意伙伴，本质上是合伙人，合伙人不心动。但他确实好看，刚才那一跳更好看了。王爷，你装了多久了？你呢？等，这台词不对啊，怎么反盘了？新婚夜你验货是军医手法，第3天查账3万两一炷香算完，第5天商业规划比户部废物专业10倍。沈渊渊，你什么时候知道我在装的？新婚夜，你的瘸腿被碰时肌肉主动收缩，真瘫痪不会有那种反应。3个月的戏，在这一刻碎了个干净。奇怪，没有想象中的尴尬，反而有种终于不用演了的松快。那你知道我在装，为什么不拆穿？你装残对我有利，废物王爷没人盯，我搞钱方便。那我为什么不拆穿你？因为我装傻对你也有利。不全是。这眼神绝对不是在看合伙人，他想干嘛？你搞钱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我爹得罪了宁王，沈家需要靠山，况且你要夺嫡，总得要银子吧？所以你把王府盘成商业体，都是在帮我攒军费，顺便帮自己攒私房钱，双赢。合作分成怎么算？你连这个都要谈？亲兄弟明算账。37、55、46，我4你6，多的那一成算我限你这3个月的日夜操练。算你识相，合伙人挺上道。不过秋丁暴露之后，韬光养晦这条路断了一半，接下来朝堂上的人会重新掂量我，宁王那边也会加紧动手，所以钱要赚得更快，但也要赚得更稳。成交，下一步搞钱计划启动。这个月第4个了，这得从你那4成里扣。面具碎了，明面上也演不了残废了。秋喜那天当众开口，满朝文武都看在眼里。但他改装病后出狱，体弱寡言，走路慢3分，说话少3句。凡事让我出面，效果比装残废还好。这合伙人用着确实顺手。所有人都觉得王妃才是当家的，这恰好是我想要的。沈渊渊，你今天又超预算了。丫鬟们感叹王爷王妃配合默契，哪有？我给你省了500两呢。你把正厅的屏风卖了。王爷说想给我买新屏风。王爷真好。沈渊渊，你这个败家女人！这个月第5个了，看来要批量采购扶手了。我的酒楼不只是酒楼，朝堂消息全在我的账本上。你确定你不是细作？细作并也没有赚得多。沈渊因，你当本王拿你没办法？王妃经商，有辱皇家体面。陛下，商铺已改名皇家御用，分红3成归国库。国库缺钱，这丫头能赚，那就让她赚。宁王，你那点小心思在真金白银面前简直不值一提。皇上能给国家创汇的王妃，那就是朕的好儿媳，谁敢为难她，就是为难朕的国库。
这女人满脑子都是钱。日子就这么过了几个月，搞钱，搞情报，偶尔斗斗嘴。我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在意他偷偷调的安保名单，在意他塞在我帕子里的暖手炉，在意他深夜端来的那碗不知道让谁熬的银耳汤。一开始我跟自己说这是合伙人之间的客气，后来我发现合伙人不会在你睡着时瓦被角，不会半夜拨灯芯，更不会因为一句冷就换双层窗。沈渊渊，你完了，你动心了，这不在计划里啊！救命！我的计划是搞钱，搞完全身而退。可我现在不想退了，但我必须退。他要夺嫡，成了，他就是皇帝。皇帝身边需要的是江若棠那样的名门贵女，不是我这种边关来的，把王府改成酒楼的野丫头。趁还没陷得更深，赶紧润。桌上摆着他的棋盘，旁边是我的算盘。搞钱女王终于也陷入了爱情的陷阱。王爷，你再不抓紧点，你的王妃就要因为自卑而打包跑路了。骂自己一句，赶紧走！王府的全部流动坐骑，我全卷走了。我去找陆慈借了匹快马，陆慈是我主马，陆将军家的公子，小时候在边关一起长大。快借我匹快马！沈渊渊，你大半夜不是？你可是靖王妃。借一下，这个也借，谢了。这个更了不起。这里有500两银票。大哥，真敞亮。沈渊渊，那船是我种金淘的和田玉。不许喊，你喊我就说你调戏王妃。那你跑了，靖王查到我头上怎么办？你就说是我打劫的，欠你的找我爹报销。那行吧，这个替我送到靖王府。放心，快马加鞭。慢马，等个3、5日再送。等我跑远了再说。王爷，戏演完了，城门关照，后会无期。令竞拍会分成还欠我300两，记得打到老地方。再令你左腿装瘸时重心偏3分，建议改进。再令和离叔附在信封背面签了盖章即生效。王爷，王妃走前在门口贴了告示，说酒楼预付款找您退，现在外面排了一条街的人啊。沈嫣嫣，你还真敢！不急，先把该办的办了。王爷，追吗？出了京城，一路往北，回了我从小长大的边关。天高地阔，没人认识我是靖王妃。听说萧诀在全城通缉，这眼睛是斗鸡眼吗？这鼻子是钩子吗？王妃能被找着才怪。王爷，您这画工是在这儿跟全城百姓玩找茬游戏呢？笑到第3个月，笑不出来了，我怀了。该死，药子吃多了。走之前那几页，萧诀那个经历，现在回想起来，恨不得穿回去扇自己一巴掌。萧诀！6个月后，小鱼丸出生了，小小一团，眉眼像极了他爹。儿啊，你以后可得站娘这边。我当他答应了。转眼3年了，京城传来消息，老皇帝驾鹤亲去，传位靖王。宁王带兵造反，被一剑淘汰出局。新帝登基，大赦天下。后位悬空至今，关老娘屁事？首富才像。而我在边关做成了首富。小鱼丸快3岁了，满地乱跑，嘴皮子比他娘还利索。通缉令上的画像越来越像，听说是萧诀亲手画的，画工3年大征，悬赏黄金1万两。这鼻子画的不错，但眼睛再大一圈就更像了。娘，这个大饼脸姐姐是谁啊？那是你娘我倾国倾城的绝美青春期。可是娘现在也年轻的像仙女下凡呀。乖儿子，你这抹了蜜的小嘴，简直跟你那死鬼爹一模一样。我爹是谁啊？你爹早凉了，灰都扬了。哦，他死之前帅吗？帅。比我帅吗？唉，你跟他长得一模一样，你说呢？那一定很帅啊！3岁的小孩自恋起来跟他爹如出一辙。这天我在茶楼谈生意，给几个胡商推销大力神茶，当今圣上喝了都说好。你见过圣上？当然见过，还睡过呢。这是缩小版的，差不多就这样。切，没人信。
你们不知道吧？当今圣上和第一才女啊，那可是青梅竹马。是谁在此编排当今圣上？这不是圣上万两黄金通缉的那个？完蛋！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撤！参见皇后娘娘。皇后娘娘哪儿呢？我身后有人。小雪，一点没变，还是这么好看，好看的想让人掉头就跑啊！娘子，往哪儿跑？谁是娘子？和离书都写了，我们没关系了。什么和离书？我附在信封后面的，你没看到？看到了，撕了。你凭什么撕？那上面有我签字。没有本王的签字，就是一张废纸。和离是要2个人同意的。反正我已经嫁人了，孩子都有了。儿啊，靠你了！这大叔谁啊？盯着我看，想当我爹？后面排队去。喜欢我娘的多了去了，你算老几？长得好看也不能插队。这到底是谁教出来的漏风黑心棉？小的惹事，大的来偿。救命！怎么跟3年前新婚夜一模一样？好的酸了。站起来竟然这么高，这不公平！沈元英，你跑了3年，朕找了3年。那是陛下的事，跟民女无关。民女？陛下，你要什么样的皇后？名门贵女，才貌双全，温婉贤淑，我哪条都不沾。放我走，对大家都好。朕要的皇后会算账，能搞钱，敢当着满朝文武的面给宁王修眉吗？那确实只有我了。等等，你卷走的流动资金加3年利息讨债，边关3年，悉数精进了没有？娘，这个叔叔好凶哦。叫爹。你谁啊？就让我叫爹？你娘的合伙人。那还行，我娘说了，合伙人的话要听。跟我长得好像。是你像我。是你像我，我先出生的。你3岁，我27。叔叔，你都这么老了，难怪我娘不要你了。皇上，您看着这张跟自己一模一样的脸，却遭受着沈渊渊同款的暴击，这滋味是不是比被大臣弹劾还要扎心？确实一样，还挺好看的。比你说的那些排队的人都好看。那些是我编的。我知道啊。娘，你演技太差了。连3岁小孩都看出来了，我演技是有多烂。册封大典那天，后位悬空3年，等的就是我。文武百官跪了一地，礼乐齐鸣。说实话，不太习惯，凤袍太沉了，裙摆脱了3尺。我低头看了看，心想这布料真费钱，回头拆了能做20条帕子卖。搞钱的毛病，可能这辈子改不了了。害怕。手指微凉。怕什么？我连你都敢卖，还怕当皇后？3年前那个坐在轮椅上装残的男人，如今穿着龙袍站在我身后，还是那张脸，还是那么好看，只是眼睛里的东西变了。3年前是戒备，是审视，现在是看得我耳朵发烫。萧绝，我不是真的只为了钱才嫁你的，钱只占70%。哦，那剩下的20%是你的脸，还有10%。不告诉你。这次绝不会让你跑了。你别以为我不会再跑。你跑我就追，你卷多少我讨多少，加利息。利息太高了。可以谈。几折？看你表现。算了，不跑了。这个合伙人，我认了。册封当日，新皇后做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在皇宫正门挂招牌。大齐的江山，终究是改成餐饮业了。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以后下朝直接来吃早茶。今天可是朕的册封大典，体面，一定要保住皇家的体面。纯实木的，手感极其厚实，这次绝不能再捏碎了。
陛下，充个至尊会员吗？自己人，年卡给您打8折哦。储值满1000送100，多充多送，概不退款哦。亲生的，这是亲生的。龙翼扶手加急采购批量，这个月第6个了。